好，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我们终于讲到了第4章，不就是语法和长难句吗？第4章，第4章叫做考研英语的命穴，定语和定语从句。它不光是考研英语的命穴，这一辈子英语考试内呢，定语和定语从句几乎每句话必备。想没有定语和定语从句很难，所以这一块你一定要认真听。这一块只要能搞定，所有英语的考试语法长难句至少搞定将近70%吧，好不好？来，先看一下咱们这几个讲什么东西。这一章，第一个是定语的概述，咱们来讲一下定语是怎么回事儿，对吧？定语是个什么东西？第二节课讲的是定语的成分，对，什么成分可以做定语？不是所有词都可以做定语的呀，那什么词可以做呢？第3节课讲的是细讲定语从句，对，这个板块是非常的复杂。什么这个区别和那个的区别，什么特殊用法都会讲很久。第4节课是定语和定语从句的考点分析，精神抖擞，我们来度过考研英语最难的一个篇章，考研英语的命穴，定语和定语从句。好，咱们正式开始了。第1节课讲的是定语的概述，来开始了哈。第1节课叫定语，那咱们先讲一下第一个问题，叫做什么是定语？你肯定脱口而出，修饰名词的成分就是定语，对不对？每次讲个什么是定语，同学们都说修饰名词的成分就是定语，是吗？你在记笔记对吗？同学们，你如果这样写，你不是很清晰哦？怎么不清晰？我举个例子，同学们，你告诉我谁在修饰谁，好不好？小燕老师是一个美丽的女人，再重说，太长了，你再重说。刘小燕是一个美丽的女人，告诉我谁在修饰谁？刘小燕是一个美丽的女人，谁在修饰谁？美丽的在修饰女人，还是在修饰刘小燕？我猜你也不确定了，是吗？刘小燕是一个美丽的女人，美丽的在修饰女人。这句话的主语是刘小燕，谓语是，表语是女人，美丽的是个形容词在修饰女人，它不修饰刘小燕。你再举个例子，桌子上的水杯是绿色的。好，你看不见我的水杯哈。桌子上的水杯是绿色的，谁在修饰谁？我猜你说的是绿色的修饰水杯，错。桌子上的水杯是绿色的，这句话的主语是水杯，谓语是，表语是绿色的。桌子上的介词短语在修饰水杯，所以你这样记很不好听，你没发现吗？你不要写修饰名词的成分就是定语，不好听，那怎么记很好听？来记笔记，你看我刚才说的很好听。刘小燕是一个美丽的女人，桌子上的水杯是绿色的，听到什么？写吧，什么是定语？只要听到点点点的加名词，点点点的就是修饰这个名词的定语成分，对吗？是不是更直接更明了？只要听到点点点的加名词，点点点的就是修饰这个名词的定语成分，听懂了？好，咱们下面举几个例子，比如说，那只善良的夜莺失去了它的生命，谁在修饰谁？善良的修饰夜莺，它的修饰生命，所以这句话如果没有定语，就是那只夜莺失去了生命，加上定语善良的修饰夜莺，它的修饰生命，所以这句话有2个定语成分。好，继续来，住在年轻人隔壁的那个女生应该很漂亮，告诉我这句话的主语是谁？那个女生，谓语是谁？应该后面没有动词，所以加 be 动词作为，应该是。表语是谁？很漂亮，所以这句话的主干是那个女孩应该很漂亮。那住在年轻人隔壁的是干嘛的？答修饰那个女孩的，是吗，同学们？对，这个基本东西你应该了解，对不对？家庭贫困的年轻人爱上了教授的女儿，谁修饰谁？家境贫困的修饰年轻人，教授的修饰女儿，所以这句话如果没有定语，就是年轻人爱上了女儿。什么年轻人呢？家境贫困的年轻人爱上了教授的女儿。只要听到点点点的加名词，点点点的就是修饰这个名词的定语成分。好，差不多了吗，同学们？好，差不多了。讲完了，什么是定语讲完了。比如说你要讲什么？第2个讲什么？咱们第2个讲的是定语的成分啊。这一辈子能充当定语的成分都是什么词呀？哪些词不能做定语啊？你写错了不给分哟。能充当定语的成分，能充当定语的成分，那能充当定语的成分都是什么词啊？好，先不讲课了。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凄美的爱情故事，叫《夜莺和玫瑰的故事》。我在讲这个故事的时候，你不要总是听这个故事情节有多美。如果你想听这个故事情节有多美，不要听我讲，请看这本书。
是英国著名作家王尔德写的一本书，叫《夜莺和玫瑰》。好吧，我开始讲我的故事了。我在讲的时候，你在听什么东西？你要听的加名词。一会儿我要告诉你，你要告诉我，咱们俩一起说，到底这句话当中我会说一句话，谁在修饰谁？所以我在讲这个故事的时候，你重点听的是定语，谁在修饰谁，好不好？请允许我用1分钟讲一下夜莺和玫瑰的故事。这个故事发生在中世纪的英国，定语已经出现啦。当时有一个非常贫穷的年轻人，他们隔壁家住着一户大户人家。隔壁家的男主人是个教授，他有一个女儿长得很漂亮。年轻人有一个梦想，就是有一天能邀请隔壁家的小姐跳一支舞，但是他从来不敢说，因为他太自卑了，他很穷。终于有一天，王子的舞会来临了，王子要邀请全国青年的男女去参加他的舞会。当然，这个小男生和隔壁的女生也被邀请在列了。这个男生就鼓起了勇气对那个女生说明天就是王子的舞会了，你能在王子的舞会上陪我跳一支舞吗？这个女生说可以，但是我有一个条件，就是你要当着很多人的面送我一朵鲜红的玫瑰花，我才会给你跳舞。当时是在一个寒冷冬天，寒冷的冬天是没有玫瑰花的。年轻人非常的伤心，回到自己的书房里面去感叹，说我那么爱他，难道我对他的爱只有通过一朵玫瑰花才能表达吗？年轻人说着说着自己都睡着了，因为他想不到在这么寒冷的冬天怎么会有玫瑰花呢？结果年轻人的感叹和自言自语被窗外的一只夜莺给听到了。这只善良的夜莺决定为了这么一个懂爱的年轻人，在这么一个寒冷的冬季去寻找一朵鲜红的玫瑰花。夜莺就在整个玫瑰园里面飞，一个玫瑰树一个玫瑰树的去询问，说亲爱的玫瑰树呀，你能为我开一朵非常鲜红的玫瑰花吗？所有的玫瑰树都说不行，因为天太寒冷了，心脏都已经无法跳动了，血液都已经无法循环了，怎么来开放这朵玫瑰花呢？夜莺依然不气馁，依然一个树一个玫瑰树的去询问。等到半夜的时候，他已经很疲惫了，他再次落到一个玫瑰树上，亲爱的玫瑰树呀，你能为我开一朵非常鲜红的玫瑰花吗？这个玫瑰树说行，夜莺，但是我开出来的花比天上的白云还要白，我开出来的花比大海的飞沫还要白。夜莺离开了，继续去寻找能为他开一朵鲜红的玫瑰花的树呀。他真的很疲惫了，再次落到一个玫瑰树上，说亲爱的玫瑰树呀，你能为我开一朵鲜红的玫瑰花吗？这个玫瑰树说可以，但是我有一个条件，就是你必须把我的刺扎入到你的身体里面，用你的血液来染红这朵玫瑰花，并且你要整夜的对我歌唱，因为只有你的歌声才能温暖我的心，来开放这朵玫瑰花。夜莺毫不犹豫，决定为了这么一个懂爱的年轻人，就这么来做了。下面是省略号，我没有讲，在描述夜莺的痛苦。天就要亮的时候，玫瑰叔叔就说夜莺啊，你必须把我的刺扎入你的身体里面更深一些，并且你的歌声要更加的响亮，要不等到天亮的时候，咱们就开放不完这朵玫瑰花了。夜莺依然这样来做了。好，下面还是省略号。天真的就要亮了，玫瑰叔就说夜莺啊，你必须把我的刺扎入你的心脏，否则我开出来的玫瑰花的心是白色的。夜莺依然这样来做了。省略号，不讲了哈。第二天天亮了，年轻人走出了自己的小屋，看到窗台上面放着一朵非常非常鲜红的玫瑰花，他居然没有看到玫瑰花下面死去的夜莺的尸体，他就非常高兴，拿着这朵花去了王子的舞会。当他到了王子的舞会的时候，他心爱的小女生正在和王子跳舞，他就把那朵花非常高兴递给那个女生，结果这个女生说了这样一句话，说我还是比较喜欢王子送给我的珠宝。年轻人就把玫瑰花扔掉了，离开了王子的舞会。在他扔掉花那一刻，他自言自语说了一句话，说的是难道这就是爱情吗？好，故事终结了。你听懂这个故事了吗，朋友们？一个非常美的爱情故事。我比较推荐咱们班的女生男生都读一下纯英文版的夜莺和玫瑰的故事。咱们读完以后，女生至少得哭5次，男生至少得起8身鸡皮疙瘩。描述夜莺当把刺扎入心脏那一刻的痛苦和他对爱情的向往，可以看一下这本书，好不好？那咱们开始举例子了。这个故事你听懂没有？上一次听说神经病，我说你听懂吗？神经，我说谁神经病？夜莺神经病，刘老师，你说都不认人家，小名都给搭上了。如果你是听到了夜莺是个神经病，那么这个故事你没有读懂。告诉这个故事讲的是什么东西？所以你知道会唱歌的夜莺一定是雄性夜莺吗？
也就是只有男夜莺才会唱歌，女夜莺是不会唱歌的。你留意过没有？就像孔雀开屏，只有公孔雀、雄性孔雀才会开屏，母孔雀是不会开屏的。那你听懂了吗？如果你要知道王尔德是怎么去世的，你就会知道，你会很喜欢这个故事的。一个男夜莺每天在一个男生的窗台上唱歌，他已经爱上这个年轻人了。他是个同性恋，对，他就是个同性恋。一个男夜莺爱上一个男人，但他从来没法表述，因为他们的语言不相通。这个男人不知道他在爱着他。他每天在窗台上为这个男生歌唱，男生从来没有听懂过一次。当他知道他爱的这个人已经爱上了另外一个女人以后，他决定为了他爱的这个人，用他的生命来换回他爱的人的爱情。但是那个女生的爱情并没有换回来，所以这个故事在某种程度上在歌颂同性恋。哎呀，刘老好变态！说你同性恋吗？你不同性恋，你为什么说同性恋变态呢？咱们都不懂的事儿。当我们不懂的时候，不要轻易去评价，好吗？嘴里边记得得，好吧？咱们不评价这个事儿。我就说这个故事写得很美，故事本身，好吗？一，形容词做定语，好吧？咱们正式开始了，形容词做定语。来举个例子吧，同学们。所以你看这句话写得很简单，那只善良的夜莺失去了它的生命。哪个夜莺？善良的夜莺。那善良的不就是形容词修饰名词吗 ？The kind-hearted，the kind-hearted， 善良的。当然你可以写成 kind 也可以 ，kind 也可以当善良的呀。这只善良的夜莺，你可能不会写夜莺。如果你不会写夜莺没关系，你就写成谁 ？bird， 那只善良的鸟。但是你一定要写成 night-bird，night-bird 是夜鸟，没有这种鸟。所以夜莺 nightingale， 那只善良的夜莺失去了它的生命。我把它拟人化了，写成了 his life， 没有写成 its life。好，小一，形容词修饰名词，这个我们在生活中见的很多。大雁是个 beautiful woman，beautiful lady， 见的很多，对不对？小一，形容词修饰名词。第二句是这朵非凡的玫瑰花变成了深红色。非凡的这个单词认识吗 ？extra 单独使用翻译成超越 ，ordinary 叫普通，超越了普通的，超越了不一般的叫非凡的。The extraordinary 这个单词要会写，很好看的单词。The extraordinary rose turns dark red， 深红色。这句话这个主系表结构，主语是玫瑰花，谓语是 turns， 表语是 dark red。主语是个名词，会前面加这个形容词叫 extraordinary。好，说完了。小一，形容词修饰名词，你一听都听懂了，因为很简单，见的很多。除了形容词修饰名词，告诉这一辈子谁没谁还能修饰名词呢？夜莺的歌声能够使这朵玫瑰花开放。夜莺的歌声，谁的？夜莺的歌声啊。夜莺是个什么词？名词。二，名词修饰名词。好，二，名词修饰名词。来，开始写吧。夜莺的歌声能够使这朵玫瑰花开放。开放可不要写成 open 哦，应该写成 bloom。open 怎么写 ？open 是用手扒开的 ，bloom 是花自己开的。夜莺的歌声，咱们中国人一般喜欢这么写的嘛 ？The nightingale's singing， 哦 ，singing 是歌声。就中国人喜欢名词修饰名词是，比如刘小燕的头发，刘小燕 hair， 对吗？咱们中国人喜欢打 ps。好，所以写的是 The nightingale's singing， 歌声。你可不要写成了 voice， 同学们 ，voice 是嗓音，还所以写的是 sound， 叫声音。所以声音不代表歌声哦，有些人的声音很好听，但是歌声很难听。比如说我当时在重庆新东方上课的时候，我的名字叫杀人不用刀，全靠歌声飘。所以声音不代表歌声啊，歌声就是 singing 啊，同学们，它不是唱歌的后面加了安记，人家就长成这个样子，就翻成歌声。好，也 can make the rose bloom， 夜莺的歌声能使这朵玫瑰花开放。夜莺修饰歌声打 ps。但是英语中，尤其是你上了大学以后，同学们，你很少见到名词搭 ps 再加名词。我们一般见到的都是这种形式的 ，the singing of nightingale。对，名词修饰名词，我们喜欢写第二个名词，歌声 of 翻译成的，哎，对吧？它放到后面，夜莺的歌声写成 the singing of nightingale。刘小燕的头发 the hair of 刘小燕。Can make the rose bloom。所以名词修饰名词有两种写法，第一种是在名词后面来个 ps， 第二种写法是先写第二个名词，再写 of， 再写第一个名词。好，夜莺的歌声能够使这朵玫瑰花开放。好，继续来，这是什么呀？
学生爱上了教授的女儿，是不是那个男生隔壁的教授的女儿？教授的修饰女儿，所以你可以写成 the professor's daughter， 你也可以写成 the daughter of the professor。学生不是所有学生特指的一个学生啊，叫做 student。爱上我们应该都会吧 ？fall in love with somebody，fall in love with somebody， 跌入爱河和某人，爱上。The professor's daughter， 你可以写成 the student falls in love with the daughter of the professor。好，两个都可以。但是建议同学们在写的时候推荐第二种写法，第一种本来用的就已经很少了，比较口语化，正常都用第二种，先写第二个名词 of， 再写第一个名词。好，小一形容词修饰名词，小二名词修饰名词，小三谁还能修饰名词的同学们？好，来看一下窗外的夜莺，窗外怎么说 ？Out of the window，out of the window 是什么修饰名词？介词短语。好，介词短语修饰名词。哦，年轻人的叹息，这是个名词修饰名词的。年轻人的叹息应该写的是 the 叹息 of the 年轻人。窗外的夜莺，来 the nightingale out of the window。三，介词短语修饰名词哟。Heard the sounds，sound 就是叹息，叹息 of the young man。窗外的夜莺听到了年轻人的感叹。小三，介词短语修饰名词。好，所以他让那个玫瑰花开放的时候，玫瑰花说：“我开不出来特别这个红色的玫瑰花，我只有一朵和浪花沫一样白的玫瑰花。和浪花沫一样白，叫做 as white as 浪花沫，是不是飞沫 ？as white as 介词短语做定语，所以你写的应该是。” I have a rose， 我有一朵花，什么的花呢 ？As white as foams，foams 是泡沫 foams。I only have a rose as white as foams， 所以这也是介词短语做定语，好，三，介词短语修饰名词。好，小四，告诉这一辈的谁没谁还能修饰名词？被你看见啦，看见了吧？四。肯定非谓语可以修饰名词，为什么？因为非谓语动词除了谓语不能做，什么成分都能做，当然可以做定语了。所以四，非谓语动词做定语哦。举个例子吧，那只唱歌的夜莺死得很可怜，是不是？唱歌修饰夜莺，唱歌显然是个动词 sing， 但是动词能做定语吗？答不能，动词只能做谓语，只要不做谓语，全部变成非谓语动词。我觉得夜莺唱歌是自己主动唱的吧，所以在唱歌后面加个 ing， 是吗 ？The singing， 好，非谓语动词做定语。The singing nightingale died， 可怜的让人同情的 pitifully。The singing nightingale died pitifully。好，那只唱歌的夜莺死得很可怜，没问题吧，同学们？非谓语动词修饰名词，单纯的夜莺，好，形容词修饰名词，一定是爱上了那个被女孩欺骗的学生。主语是夜莺，谓语是一定爱上，宾语是学生。夜莺一定爱上了学生，哪个学生呢？被女孩欺骗。来，1、2、3，单纯 the innocent nightingale， innocent 单纯的夜莺 must have fallen in love with， 一定爱上这个学生，哪个学生 ？Deceived by the girl， 被学生所欺骗。Deceive 咱们前面讲过，翻译成欺骗呀，是不是这么讲的？弟媳妇儿，看 deceive 弟媳妇儿，我给你讲那个骗婚的故事，弟媳妇儿是个骗子，骗我们家的钱，是不是？爱上一个学生，什么学生？被女孩欺骗，因为是被动啊，所以不能加 ing 呀，应该加的是 ed 呀。Deceived by the girl。好，说完了，你写对了吗？四，非谓语动词修饰名词，主动就加 ing， 被动就加 ed， 目的就加 to 呀，非谓语动词。好，除了非谓语动词以外，谁还能修饰名词呢？从句做定语。同学们，我这个不用举例子，你见的太多了。定语从句你会没听过吗？你可以不会，你没听过吓人的。就举一个例子好不好？夜莺用生命换来的修饰玫瑰花，所以这句话如果没有定语就很简单，主谓结构，主语是玫瑰花，谓语是被扔掉。夜莺用生命换，一听就是个句子。你看，主语是夜莺，谓语是换。有主语有谓语，它就是个句子呀。请问句子能做定语吗？
不能，谁能？从句。句子在另外一个句子里面什么成分都不能做。如果你想让它做变成从句呀，所以句子不能做定语，加个引导词不就可以做定语了吗？所以从句做定语。快点写出来让我看看，不让你看。对着我记住，我欠你一句话，叫夜莺用生命换来的玫瑰花被扔掉了。哎呀呀，装作没看见，装作没看见，装作没看见了嘛啊。好，第二句是我喜欢王子送给我的珠宝，主语是我，谓语是喜欢，宾语是谁？王子送给我的珠宝，宾语是珠宝，所以这句话是我喜欢珠宝。那王子送给我的是什么东西？是个定语在修饰珠宝。王子送给我，王子不是主语吗？谓语不是送吗？句子啊，句子不能做定语，变成谁呢？从句，所以又一个从句做定语。因为定语从句我还没讲，所以你装作不会。没看见是吗？这回真没看见哈。所以这一辈子能充当定语的成分一共有5个。1、2、3，用手迅速手一遍啊！1、2、3，走。形容词做定语，名词做定语，介词短语做定语，非外语动词做定语，从句做定语。好，除了这5个以外，告诉我谁还可以做定语？我没写，没关系，你说嘛。还有谁可以做定语？我没写，万一写漏了，给你摁第6个，快点说，快！谁？上次同学说，好，你说，他说的是代词也能做定语。代词确实可以定，比如 my mother 代词做定语，你的妈妈 your mother 代词做定语，他的妈妈 his mother 代词做定语。所以你发没发现，当代词做定语的时候，咱们中国人给他起了一个特别风骚的名字。初中1年级老师告诉我，这种词叫做8个字儿，快点说，嘿，叫什么？形容词性物主代词。咱们老师给他起个名叫形容词性物主代词。你听。什么物主代词听不懂？不就是形容词性的代词吗？形容词性的代词就是个形容词，所以当代词在修饰名词的时候，我们就已经把它归为形容词了，所以它不算。哦，代词修饰名词相当于形容词，对吧，刘老师？是。还有谁能修饰名词？我没写。上次的数词 ，one boy, 2 boys, 3 boys, 4 boys, 5 boys。所以你发没发现，数词在修饰形容词的名词的时候，其实数词也相当于一个形容词。是不是 ？2 boys, 3 boys。那还有什么副词？刘老师，我先告诉你们，记住哈。虽然副词咱们还得待会儿讲到，你记住行了。形容词待的地方，副词一般都不待；副词待的地方，形容词一般也都不待，它俩格格不入。啊，那还有谁？没了，就这5个。来，用你最快的语速再帮我数一遍，好不好？最快的语速，我看你的嘴有没有我快啊！开始吧。形容词、名词、介词短语、非谓语和从句。从句你还不会写，因为在维持这种人分不清，一会儿呼一会儿呀头晕。好，说完了，总共有5个成分做定语。那定语的位置到底放在名词的什么位置了，同学们？好，咱们来回头看一下，定语到底放在名词的什么位置了？好，从第一个开始看吧，同学们。定语修饰名词到底放在名词什么位置？你看，当形容词修饰名词的时候，来先看第一个，当形容词修饰名词的时候，你看放到名词前面吗？善良的夜莺，非凡的玫瑰花，所以放到名词前面了。你要记清楚它的位置啊。当名词修饰名词的时候，当然你可以放到前面打个 PS， 你也可以放到后面，放到后面就是 of the Nightingale 修饰 sailing。咱们就不讲前面这种情况，只讲后面这种情况，好不好？名词修饰名词放到名词后喽，加个介词是 of 哟。好，那刘老师，介词短语，你看介词短语修饰名词都在名词后哟。Out of the window 修饰夜莺放到名词后 ，as white as foam 修饰名词放到名词后。是呀，非谓语修饰名词放到名词什么位置了？你看这个地方。Sailing 修饰 Nightingale，Sailing 修饰 Nightingale 放到名词前。你看同学们 ，They saved by the girl 修饰名词放到名词后。哎呀，一会儿前一会儿后头晕。虽然定语从句我还没讲，但是我猜定语从句一定放在名词后。不信咱们稍微看一个好不好 ？The rose 什么的玫瑰花呢？夜莺用生命换来的玫瑰花，你看放在名词后了吧 ？Was discarded， 玫瑰花被扔掉，什么的玫瑰花呢？夜莺用生命换来的呀。所以从句修饰名词也放在名词后。
告诉我，谁修饰名词放在名词前，谁修饰名词放在名词后，还是随便放？估计不是随便放，刘老师。那你赶紧告诉我放在哪吗？快点嘛，哪吗？来，咱们来读一下，好不好？定语的位置取决于它的长短。哦，原来不是形容词一定放到名词前哟，原来不是介词短语一定放到名词后哟。哦，取决于它的长短。当一个单词修饰名词的时候，通常放在名词前。哦，一个单词修饰名词放，哦，怪不得你看唱歌的夜莺放到名词前，是不是？被女生欺骗的 deceived by the girl 就放到名词后。哦，当一个单词修饰名词，通常放在名词前；当两个以上的单词修饰名词，通常放在名词后。但是注意，过去分词做定语，这个你听不懂没关系，记住，咱们等一会儿再看。最起码我听懂了，定语的位置是前小后大。定语的位置前小后大。当一个单词修饰名词，通常放在名词前；当两个以上的单词修饰名词，通常放在名词后。这个啥过去分词做定语啥？这个一会儿再说吧，刘老师。好，咱们先举个例子，做个练习。这是一个夜莺和玫瑰的故事，走吧。同学们，如果你读完这个故事太过伤心，我就告诉你，这是瞎编的一个故事。当然瞎编了，夜莺怎么会唱歌啊？夜莺怎么会说话？你看，我告诉你这个故事是怎么瞎编的。你想一下，一定是瞎编的。一个穷人家隔壁住着一户大户人家，这个事儿不可能发生的。穷人就住在穷人的社区，富人就住在富人的社区，穷人旁边不可能是一个大户人家的，是吧？所以你不要太沉迷于故事，伤心的不行。所以很多童话故事一听就是瞎编的。你看那个白雪公主，白雪公主，你看了吗？说白雪公主的皮肤就像雪一样白，像雪一样白哦。同学们，你来想一下，我的脸的皮肤像雪一样白，头发像梧桐木一样黑，像梧桐木一样黑，嘴唇像鲜血一样红。她是这个国家最美的女人。同学们，你听听，这是个人吗？这是僵尸国出了土化了妆的国家吧，同学们？是不是？你听听白雪公主该长得多吓人，这不说美不美，吓人，同学们，你说？来嘛，这是一个关于夜莺和玫瑰的故事。来，我亲自为你翻译。主语是谁？这。咱们到现在为止，如果你主宾还分不清，你别往下听了，你赶紧回头听吧。谓语是谁？是个系动词，表语是谁？一个故事。所以这是个主系表结构。夜莺和玫瑰是关于夜莺和玫瑰，应该是个介词短语修饰名词。因为关于夜莺和玫瑰一定不是一个单词，所以放在名词后。所以你写的应该是1、2、3，一起说 This is a story。快点，关于 about 夜莺 Nightingale 我就写个 n， 我比较懒，你写嘛 Nightingale 太长。and 玫瑰 rose， 好，告诉我写对没有 ？This is a story about Nightingale and rose。如果到这个时候你还看不出这句话哪个地方错了，你听得很失败的人们。没有错呀，介词短语修饰名词，因为比较常放的名词后没有错呀，错了。错在什么地方？可数名词不能单独使用，世界上绝对不止一只夜莺。所以 about the Nightingale 或者 a Nightingale and a rose， 说 about the Nightingale and the rose 都可以呀。可数名词永远不能单独使用，要么加冠词，要么变复数。你写对了吗？好，第2句话开始了。在王子的舞会上，那个懂爱的年轻人被拒绝了。来吧，舞会会写吗 ？at 舞会会写吗？在舞会上应该用的是 at the， 会写舞会吗 ？party 就可以对吗？你没必要写成 dancing party 就 party。在谁的舞上？王子的舞会上。王子是名词修饰名词 of 短语 of the prince， 会写王子吗？上次一些女生说不会写怎么啦？换个单词不就行了吗？我说哟，你好聪明啊，那换成谁？他说写成公主的哥哥行不行？公主的哥哥。当你不会写王子的时候，你一定不会写公主，因为公主是在 prince 后面加个 ss 变成公主的，还公主的哥哥呢，同学们，你写国王的儿子不就行了吗？At the party of the prince， 那个懂爱的年轻人被拒绝了。1、2、3，主语是谁？年轻人。懂爱显然是非谓语动词修饰名词。懂爱是俩单词，所以先写年轻人 ，the young man，young，the young man， 懂爱，告诉他是自己懂得爱还是被动的爱？自己懂的呀，刘老师，所以应该加谁？大声说，快大声说
knowing love。好，因为是两个单词修饰名词，所以放在名词后了。The man knowing love 被拒绝了 was， 拒绝会写吗？你完全可以写成 refuse。我们前面讲的单词多好，叫 rejected， 记不记得？在讲长难句讲过一个单词叫 rejected， 叫被拒绝了。所以这句话你又写对了吗？ At the party of the prince, the young man knowing love was rejected。 好，这句话有两个定语：一，名词修饰名词；二，非外语修饰名词。因为都是两个单词，所以放在名词后了。可以了吗？可以了吧？好，这一辈子谁没事还能修饰名词？来，继续来。那个被抛弃的男孩看起来很可怜，主语是谁？那个男孩被抛弃的显然是个定语呀，对不对，同学们？告诉那个男孩是自己抛弃自己的还是被抛弃的？被抛弃的呀，刘老师。因为被抛弃只有一个单词哟 ，dump。这个单词我一定给你讲一下，翻译成抛弃扔弃。当动词讲抛弃扔弃，当名词讲翻译成垃圾场。能理解吗？垃圾场不就是被抛弃扔弃的东西吗？被抛弃的 dumped the boy， 没关系吧？因为是一个单词，所以放到名词前了。看起来很可怜 ，looks 可怜的，还用这个单词吗，朋友们 ？pitiful。好，这是个主系表结构，主语是 the boy， 谓语是 looks， 表语是 pitiful。因为主语有跟个一个小定语是一个单词，所以放到名词前了。这句话错了没有？没有错，完全正确。好，让你看一下他们书上写的，完全正确。那刘老师，你还想说什么？你看 ，the boy dumped looks pitiful， 这就一个单词修饰名词，你放到名词后干嘛？刘老师，这个不对，这个对。The boy dumped looks pitiful 可以放在名词后，这就是刚才说的，请你在这句话的下面写上一句话：当过去分词修饰名词的时候。对，它属于非外语动词里边的过去分词。写完，当过去分词修饰名词的时候，即使只有一个单词，也通常放在名词后。好，再说一遍，当过去分词修饰名词的时候，即使只有一个单词，也通常放在名词后。那放在名词前行不行？行，但是通常放在名词后。还有例外吗？没了。这就是前小后大，一个单词修饰名词通常放在名词前，多个单词修饰名词通常放在名词后。但是如果是过去分词，即使是一个单词，也通常放在名词后。好，结束了，给大家去举个例子：一，什么是定语讲完了；二，定语的成分讲完了。那刘老师应该讲什么了？该讲第二节课，对，定语部分讲完了，咱们细说定语从句。想起来定语从句是你心中永远的痛，是不是？哎呦，不能提，刘老师痛苦的很。什么也别说，我给你重新讲定语从句。即使你初高中大学从来没听过，我用1个小时也能把定语从句把你讲得清清楚楚、干干净净。我都不知道咱们老师讲了那么5、6年在讲什么东西。我反正我没听过。来，先看一个例句，什么都不说，走。Her favorite celebrity 是什么？名人。她最喜欢的名人或明星是科比。Kobe，Who is good at playing basketball？ Kobe 非常擅长打篮球。好，这句话的主语是 Her favorite celebrity， 谓语是 is， 表语是 Kobe。Kobe 后面跟了一个定语从句 Who is good at playing basketball？ 没问题吧？好，对，咱们先说一下定语从句的构成是什么东西。对，先说一下定语从句是怎么构成的。一定先写什么词？先写这个名词，再写谁？从句。为什么？因为从句咋可能是一个单词呢？你不是才说完前小后大吗，刘老师？从句不可能是一个单词呀。引导词加句子，怎么可能引导词和句子是一个单词？所以从句修饰名词一定在名词后呀。别动哈，告诉我从句谁加谁呀？谁加谁？我给忘了。从句是引导词加句子呀。所以定语从句的构成是一定是名词加引导词加句子。好，来你看见了。定语从句的构成一定是名词，当然咱们中国人给它起了一个风骚的名字叫先行词，很好理解，就是你先行。对，你长得小，你先行，我从句比较长，我在后面跟着，所以它构成是名词加引导词加句子，就是分句。名词加引导词加句子。好，这个名词还需不需要我讲一下？需不需要？我猜你说的是需要，其实不需要。
名字就是的后边那个词嘛，咱们听，我爱上了美丽的大雁，谁是先行词？美丽的大雁，大雁。桌子上的水杯是我的，谁是先行词？桌子上的水杯，水杯，这就是的后边那个词儿挪到前面去了，就叫先行词。你不喜欢叫先行词，你叫名词没关系，叫它什么名字都没关系，你叫它狗屎都行，只要能写对，你给它起个名字叫什么不一样啊？好，名字还是很重要的，名字起不好还是很尴尬的，还是要叫个先行词或名词好听一些，不要叫什么狗屎啊。先行词、引导词不用说，就是从句必须得有引导词，没有引导就不叫从句了。那你需不需要我讲一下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我还有时候能闹得清楚，老师在的位置，但是有时候也分的不是很。讲一下吧，李老师。好，引导词我讲一下，告诉句子还需不需要讲？就是主谓还需不需要我讲？主谓应该不需要了吧？这不第一节课讲的吗？句子必须具备主谓，主语需要满足什么条件？谓语需要满足什么条件？谓语必带出动词，还得有时态，这不讲过了吗？你想听就听简单句吧，同学们。所以我们定语从句的构成我们就讲清楚：一、先行词；二、引导词；三、分句就是句子已经讲过了，所以我只讲先行词和引导词。先行词就是名词，就是的后边那个词儿，你也听清楚了。那咱们只要讲谁？讲引导词。好，咱们先不说，咱们先看一下黑板，好不好？上述我最喜欢的明星是 Kobe， 他喜欢打篮球。对照上述的语法就是先行词是 Kobe， 引导词是 who， 分句是 is good at playing basketball。好，先行词加引导词加句子。好，听懂了，老师？那你现在干什么事儿？我现在要讲定语从句的引导词呀。对呀，我先行词我听懂了，就是的后边那个词。我现在所有的人我都在讲定语从句的引导词呀。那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是按照什么标准分的类？一共分成几类呢？不讲课，来立即回想咱们高中老师讲的是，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是按照什么标准分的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几类？按照什么？快点快点想啊！好像是两类，刘老师，一个是什么代词，一个是副词，好像是。你只要这么说，说明你的英语基础不是零，你还是懂一点的，分成两类。那刘老师你说分成几类？你笑的，你觉得我说的不对？不分成两类，分成几类？分成几类我不告诉你啊。好坏，来咱们一起说嘛，分成几类咱们一起说不就行了吗？来，我负责说话，你负责接，好不好？我一看这个先行词是个人，大雁。我一看先行词是大雁，告诉我引导词可能会用谁？我说的是可能会用谁，我没有说一定会用谁。大雁引导词可能会用谁 ？That which， 他说你把你这一辈子的傻气都冒出来了，你想说什么你就说什么，把它都说出来了。你这么多年的郁闷，你这么多年的压抑都说出来。That which 啊，大雁that which that what who 子 whom for whom with whom， 你想说这么多是吗？好，你还继续说，没关系，没关系，听哈，怨气全说出来。我一看先行词不是大雁，不小心看错了，先行词是一个水杯 a cup， 先行词是一个水杯 a cup， 告诉引导词会用谁？一个水杯，一个水杯引导词可能会用的是一个水杯。what that which 水杯 that which 我没有了吧，刘老师？没关系，你说 where 了吗？你说 when 了吗？我没听清，算了，不纠结了哈。我一看这个名字不是一个水杯，我看错了，同学们，这个名字原来是因重庆。因重庆，告诉我先行词是因重庆，引导词可能会用谁 ？Where， 我猜对了吗？再说一个 where， 还有谁？刘老师，我不会了。我一看先行词不是因重庆，是因20，今年哪一年？2023年。因2023年，对，我在给你录2025考研课呀，我正在录。这我录完你就要上线，你就会看到我讲课了啊。来，因2023年，告诉我引导词会用谁？因2023年，引导词会用因2023。问 what time how long what time how， 装疯卖傻的时间到了吗，同学们？那还有谁？我不知道。我一看先行词是 the reason 原因 ，the reason 原因，引导词可能会用谁？
原因 why， 还有吗 ？for which， 还有吗？在的 which， 在的我也不知道，我瞎说的刘老师。好，你不管瞎说还是不瞎说，同学们，我已经告诉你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是按照什么标准分的类了，你听懂了吗？先行词是大雁，先行词是一个水杯，先行词是因重庆，先行词是因2023年，先行词是原因。所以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是按照什么标准分的类？是按照先行词的种类分的类。好，记笔记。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是按照先行词的种类分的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5类，是不是5类？人、物、时间、地点、原因5类，是按照先行词的种类分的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5类。小一，当先行词是人的时候，引导词有。小一，当先行词是人的时候，引导词有。来，小朋友抬头，你说对几个 ？that、who、whom、whose。为是好，不说了，只要先行词是个人，引导词只有这4种可能性，其他没有。如果你刚才说的你都记错了，就这4个。好，写完以后我还要多说一句话，你们记住哈 ，that 在99.99%的情况下都完全等于 who， 没有任何区别。你想说什么？我就想说咱们忘记了 that 吧。你只需要知道用 who 的时候 that 绝对可以用就行了。那你为什么把 that 去掉？因为下面有很多 that 我们弄混的是，所以你就记住，当先行词是人的时候，引导词只有3个 who、whom、whose。who 已经代表了 that 的光辉，好不好？好，当先行词是人的时候，引导词只有3个 who、whom、whose。小2，当先行词是物的时候，引导词有。当先行词是物的时候，引导词有 that、which、whose。上次我在哪讲，一个同学说我的 what 呢？我的 what 没有 what， 我怎么记？你记错了，定语从句中没有 what，that、which 和 whose。啊，当先行词是时间的时候，引导词有 that、which 和 when。好，继续说，当先行词是地点的时候，引导词有 that、which 和 where。当先行词是原因的时候，引导词有 that、which 和 why。好，都写完以后，告诉我定语从句的引导词一共有几个？告诉我有几个引导词？不准说15个，你要说15个，赶紧回家吧，别考研了，治病啊，眼瞎了已经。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暂定有8个引导词，这8个引导词一共分成5类，其实有9个引导词，还有一个没讲出来叫 as。哦，不提这个事儿，因为 as 本来就用到的非常的少。我们讲到 as 就说定语从句的引导词一共有9个，常用的总共有8个引导词，已经讲完了，分成了5类。不讲课了，快点告诉我名词性从句的引导词一共分成几类？快点，名词性从句的引导词是按照从句的类型分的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3类：小1 that， 小2 whether， 小3所有的特殊疑问词。是分成3类。告诉我名词性从句的引导词有多少个？多少个？that、whether、who 呀，特殊疑问词可多了。How long、where 呀，那可多了，我没数过，刘老师。所以我再问你，名词性从句的引导词有多少个？你的回答是很多个。没法具体的说。你能告诉我名词性从句的引导词分成几类吗？答3类。好，定语从句的引导词一共分成几类？答分成5类。有几个？答8个，是有限的8个，不是无限个。哦，那现在我说一句话，你同意吗？同意就说同意，不同意就说不同意，好不好？来，各位小朋友，我现在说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我已经讲完了，你同意吗？现在我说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我已经讲完了，你同意吗？同意个烂头！我这不就讲完了吗？当然不同意了。你为什么不同意，同学们？你在高中没有做过这种题吗？你心里没点数吗？你在高中做过这种题吗？一看先行词是个 the reason， 于是你就像疯狗一样扑上去选了谁 ？why。选完 why 认为一定是对的，因为 reason 肯定选 why 呀。最后成绩
那个对答案出来了，答案选的是 that， 没有选 why， 你就非常生气。耶，是原因，为什么不选 that 选？为什么不选 why 选 that？ 原因当然选 why 了，为什么选 that 了？你就问你的英语老师说，老师，我问一下，为什么这个先行名词是个原因不选 why 选 that？ 你的英语老师一般都是这么回答的，看我说的对不对？一个手拿着书放在背后，一个手拿着粉笔，满手粉笔墨。他给你讲，离你至少得有半米远。这东西没讲过吗？连着都不会吗？这没讲过吗？这不是代词吗？这不是副词吗？还吗？还听懂没有？他说听懂没有？无论你听懂没有，你都会说听懂了。然后老师会说就是嘛，这么简单。临走前还说就是嘛，这么简单。你根本没听懂，但你再也不敢问了。你跟自己说，我死记硬背还不行吗？讲的题厉害的吧？我死记硬背还不行吗？从那一天开始，你跟自己说，哎呀，以前我记错了，原来不是 why 是 that， 所以以后只要见到 reason 都选 that 不就行了吗？下次又考试了，又看到了 reason A Y B that， 像疯狗一样，砰选那个 that， 并且认为一定是对的，结果答案出来了，选的是 why 不选 that， 你再也不敢问你的英语老师，这个为什么又选 that 不选 why 了？你不敢问了，你跟自己和解了，你跟自己说，原来语感更重要。所以你每次考试把 that 和 why 都带入读一下，读着谁舒服就选谁，不舒服的去掉，是不是？我说的对不对？是不是很对吗？那刘老师，你说为什么一会儿 that 一会儿 why？ 你说为什么？我就要讲了。所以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我哪讲完了？我当然没讲完了，我的重点刚刚开始呀，同学们，赶紧记笔记，同学们。到底是谁决定了定语从句引导词的用法？快点写上，在你的笔记本上，在你的书上写上，用红笔写。到底是谁决定了定语从句引导词的用法？你看，是分成5类啊，指人的有3个，到底用谁呀？指物的有3个，到底用谁呀？时间动，这都光一个原因都仨，你说到底选谁？刘老师，好，我开始讲了，什么也别问，什么也别说话，咱们就做题都行了，好不好？告诉我这道题答案填谁？